看到之前的病例的记载主要都是咽喉炎的形式，那不像是典型的这个登革热的症状啊。那当然为什么到第二次的时候，医生突然想到症状比较轻微了，突然想到去抽个血做个快筛？第一个只能说这个第二次就诊医师警觉性非常高啊，民众警觉性提高啊，那医疗院所医事人员的警觉性也增加了啊，那我们也充分供应相关的一些医材，比如说对于阳性快筛啊，我们也紧急采购了这个药剂，那今天早上也跟市长报告，我们也动用了这个第二预备金，对于相关的防疫的一些器材，我们也会很尽快的啊这个做一些的采购。整个气候异常以后，不仅是动植物的时序改变，连传染病的区域跟时间也会做一些调整。那看起来登革热往北移这样的一个趋势是已经成型了，其实包括日本已经都有发现这样的案例啊，所谓往纬度高的移已经是成型了，所以势必我们未来在这个关键的像七月到十月之间，我们北部的民众一样要来注意。那至于比较属于公共区域的投药或是防治的部分哦，还是会回到我们环保局跟卫生局来做处理。那因为防疫的工作重点还是在新庄，所以28区不是要让我们民众感觉上是不是恐慌的，倒不是哈，是希望说我们借由新庄这次区长带领我们的里长很多的志工做了很多努力的一个经验来分享，居家还有居家周遭的积水容器，所以这一次29区。就是28区的重点是在积水容器的清除，那我们也提供足够的试剂让他去做一些的筛检，不然他已经是几乎快要痊愈了。那当然快筛阳性，我们就会通报，然后我们做后续的处理。那我们现在防治的重点还是在于说，能够把我们的疫情控制在第二波啊，这是我们的一个防范的策略。那至于比较属于公共区域的投药或是防治的部分哦，还是会回到我们环保局跟卫生局来做处理。那因为防疫的工作重点还是在新庄，所以28区不是要让我们民众感觉上是不是恐慌的，倒不是哈，是希望说我们借由新庄这次区长带领我们的里长很多的志工做了很多努力的一个经验来分享。成文啊，生命周期14天。然后我们的潜伏期在人身上潜伏期7到10天，我们通常一波的疫情啊，我们会观察14天，看有没有新增的个案。那如果安全起见，我们都会扩增为2倍，也就是28天。28天后啊，如果没有新增个案，那就算是这一波疫情的结束。